另外一个大型路树倒塌的灾情出现在台北阳明山这边。今天一大早，台北市林的仰德大道就出现了大型路树倒塌。目前的最新状况如何呢？再把时间交给易欢。好，各位几位观众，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这个台北市士林区的仰德大道这边。那么其实可以看到现场这边的风其实蛮大的，那么雨呢也是一阵一阵不断的下来。一部分的原因也是因为说康瑞台风它的暴风圈已经触路了。那么可以看到呢，现场我后方这边呢就是有一棵这个路树，它就是拦腰这样子被摧毁，就倒在路中央了。那么其实稍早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个路树其实真的是非常大的，它整个呢已经占据了这个仰德大道这边的一半车道了，是相当的危险的。因此提醒说，有些经过的民众要特别的注意了，因为其实目前相关单位是还没有前往这边来抢修的。不过呢，也不排除说稍晚了之后有没有可能又会发生其他同样路树倒塌的事件。原因就是因为其实根据这个中央气象署这边的统计，目前台北市的这个山区的平均风速已经是到5到6级了。那么可能这个瞬间阵风也就是一瞬间吹过来的强风，可能可以到9级这么强。那么9级的话，其实大家可以想一下，9级大概就是一瞬间吹过来的话，可能你人都会站不稳的。因此提醒了大家，今天全台湾的观众朋友都是停班停课的，所以尽可能的还是避免外出，同样避免的前往山区以及河边会比较好。那么以上现场最新交还给棚内主播。